这是什么？这是那个武功说啊，那个要打之前多多指教，然后就开始。新年快乐应该是这样。我比错了。大家过年有没有花大钱啊？花大钱，花大财。哦，发财。大家会说，不是要发财吗？怎么是花财？因为花掉的才是你的，没花掉，没花掉的根本就不是你的。可以举实际的例子，大家可以听看看。台湾有个经营之神，之前叫做，那他生活都非常简约，他同样的西装啊，穿10几年也在穿，虽然他的衣柜里有可能10几套一模一样的这样，但是都是同一套，就这样很简单简约这样，他吃也很简单，然后每天就会开会啊，开会工作，然后后来也在那个工作的过程当中，然后就往生了这样，那他的财富有好几百亿啊，那几百亿到底是谁的？是他的吗？他走的时候1块钱都带不走啊，结果没带走半块钱，他也没花掉那些钱，所以钱根本不是他的啊。只是你看到一个数字，然后在那边说哦有个数字，然后到时候就什么都没有，然后就所以根本不是他的。所以他是一个有几百亿但是很节俭的人。他是连几百亿都没有，他什么都没有的人。因为他没有花钱。对啊，没花掉不是你的啊，他就把几百亿就放在那。因为福气是这样，你在你身上实现了，然后你感觉到丰盛，然后回馈了美好的感觉，让你得到了，那些就是你的，那你根本没有去享受到，所以根本就不是你的。但是很多人其实都像他那样，因为好像很多人说节俭是美德，就是他这样可能还会搞不好被人家赞许，就是哇，他这么有钱，但是他都很节俭啊，都不会乱花钱，物质用。对啊，如果他假设说他那几百亿可能拿去买跑车啊，或是享受生活啊什么的，搞不好就又有不同的声音这样子。会通常都是你越省，你越存，你越节俭，哇，大家就会拜拜什么赞同。但是这不是有一句话说花钱要花在刀口上吗？哦，对啊，花钱要花在刀口上。那什么叫刀口？刀口就可能家里有6个人就买6人份的饭，意思是这样吧？或是6个人就买6件衣服，够用、够穿、够吃就好，不需要那么多。但是我看来应该不是这样。所谓花在刀口上，是让你花在有所获得上。如果你把钱花出去，你什么都没有得到的情况下，那自然不是一个正常的回馈，那就不是刀口上。因为你花了钱之后，你得到了一个美好的感觉、满足的感觉，美好的感觉、满足的感觉，你就会显化下一个美好情境又回来。那这个就是花在刀口上，因为它有意义嘛，让你源源不绝的丰盛。但是你没有花在刀口上，你花了钱，有时候还受气这样，受气，哇，很不开心这样。那你花了钱呢，然后又让自己不高兴，这就不是花在刀口上，你反而制造了一个不开心的一个情境，下次又回来这样。所以只要是把金钱花在能使感觉美好的，不管是人还是事还是物上，就是刀口，因为这种感觉会再回来给自己无限的轮回这样子。没错啊。那这应该是很多有接触灵性的大家都知道的吧？但一般人可能就是比较活在故事里面，就不知道什么显化法则啊，什么轮回啊。那给什么就会回来什么啊。而且你想想看，我们之前好像有举一些例子，好像就是如果我有1000块，那我把这1000块花出去，然后我买了一个美食，换了一餐美食，然后我吃得很开心啊，我获得很满足，然后那个餐厅的老板拿到这1000块，他又把这1000块去买了一双鞋子，哇，他穿的觉得好开心哦，好满足，然后他觉得很舒适，他也换到美好的感觉。那鞋子店的老板又拿着这1000块又去用，就这样一直循环，你就把一个美好的感觉散播出去，给很多不同的人，然后最后可能你是卖什么的或做什么的，这1000块又回到了你身上，那就是一个很棒的循环。同样只是一张纸，然后让很多人流经很多人，然后达到很棒的感觉，那这不是很棒的一件事情？对整个世界来讲是一个美丽的循环，美好的循环啊。但是如果你把这1000块你说哦，我们要省着点花，把它存起来，那你就让这个餐厅老板少了一个美好的感觉，他就不会利用你的这1000块去买到一双鞋子，那整个循环就不见了，那不就是一个封闭的状态吗？如果大家都把这美好的可以换取美好感觉的能量把它封闭起来，那不就是一个达不到一个美好的循环吗？对啊。那而且这也没办法带动那个国家的经济啊，经济发展不就是要靠
消费来带动啊。就想想看嘛，假设说现在一个国家每个人民都发100万，那大家就想说哇，我本来很穷好不容易有100万了，我要存起来，我不要再乱花钱了，我要节俭，要存起来，然后每个人都存，结果国家就没有经济发展，对然后所有店铺都关门，都打包这样，对，还是一样，对呀，这样。对啊，所有的店铺每天就没有营业额，然后都打苍蝇这样。应该是说很多人民可能因为金钱的一些比较局限的框架，或是对于金钱有不安全感跟恐惧，所以就不敢花钱。就是有一些观念，有一些信念是会让人产生不要乱花钱，我要存钱，不要有欲望，这样子就不会让自己没有钱，等等，很多有关这些金钱比较局限的信念，导致就人民不会享受生活，一生就着重在追逐那个金钱，保留那个金钱。对啊，因为金钱才是安全感的来源，变成这样子。丰盛不一定是金钱嘛，但是金钱就代表一种丰盛。如果要过着无忧无虑、自由自在的生活，那其实应该是要去享受生活。没错啊，对啊，我们来这个世界是要来感受这个世界的嘛，不是来把自己封闭起来，然后找个地方躲着，然后因为一出门就要花钱，所以我躲起来好了，然后每天就关在家里，然后躲着这样，然后都不来感受世界，然后等一段时间过去老了，那又没体验到这个世界，对啊，那我们来这世界到底干嘛？来把自己关起来，然后你们每天工作哇，好累啊，然后跟机器人一样拼命的做事，然后做完，然后赚到钱，然后就把它封闭起来，然后关在家里，不要出门，一出门就要花钱，我们还是在家里好了，我们不要出去。对啊，那什么都没有体验到这样一辈子就过去，这样来这里干嘛的呢？这让我想到我有一个朋友他就是那种很努力工作赚钱的人，而且他做的工作不是他喜欢的工作，但是能赚比较多钱。对。那他就是很想尽办法努力赚钱嘛，这样子。那他赚了好像大概1、2年，好不容易就赚到100万，存到100万，他就可以好好的花了。他就一直存钱，慢慢存到100万，那是他的目标，那也是他人生第一次存得100万这样子。那他就哇，好开心，他就跟我分享。然后我就想，哇，那他好棒，对啊，存这么多钱，应该要去环游世界啦。对啊，去旅游对，就平衡过来嘛。之前很努力工作，然后现在很棒的去玩，然后达到一种很棒的平衡啊，是不是这样啊？他是这样吗？对，不是啊。对啊，本来应该可以去享受一下生活，平常不会买的，那直接买很开心这样子。结果过没几天，我就看到他的脸色好像都不太好，很不准，就有几天都很不准。我就想，我就心里可能有数了，有一个底，就是心里就有一棵树了，心里有数，长出。心里有数。我就想可能是又是有关金钱这样子，因为他总是会为了金钱而不开心，而担忧。对啊。总是那就是一种显化能力了，那就是他一直不断显化出金钱的烦恼。那我就问他，你怎么啦？怎么看你最近脸色都不太好？他就一开始沉默不语，后来就慢慢地说，我那些100万被人家骗走了。我就为什么会被骗走？怎么会呢？那我就问他详情是怎样，他就说，因为他想说赚了100万嘛，那刚好遇到有一个朋友跟他说有一个投资的机会，那个朋友是他认识1、2年的朋友，但是也不算很好，就是有认识这样。那他就是陆陆续续把钱给那个朋友，那个朋友跟他保证说一定会回来，一定会赚更多这样。那结果他就把全部的100万拿去投资，然后赚更多的钱。结果后来那个朋友都联络不到了，就跑了这样。花那么多时间，那么多精力，很辛苦的赚来的100万，就这样一夕之间就没了。好可怜。我就因为可是在我看来，他有赚跟没赚是一样。对啊，有赚。就是我本来还想说，哇塞，他赚那100万，我可以尽情的去买喜欢的东西，去吃美食，他最喜欢吃美食了，结果都没有。他就是那种很节俭的人，就都不敢买东西的人，就一直存这样。那哪像我，从小到大都很爱花钱，所以就有花不完的钱一直花。那我妈好像小时候也有跟我讲过，你要改掉你这个乱花钱的习惯。但是她不管怎么讲，我都不这么认为。因为我觉得我花的每一分钱，我买的每一个东西都是值得的，因为我是真的
看到一件我喜欢的东西，我想要我就买，我觉得超棒的啊！有钱不是就要拿来买东西吗？对啊。这个让我想到一个结构，有一个盆子，然后里面可以装水，然后有一条进来的水管，然后会有水进来，然后另外有一条出水的水管，然后水可以出去这样。那这个盆子就是我们本身，你也可以把它解释成财库啊，什么随便都可以，就是我们可以装载着金钱的一个东西这样。那在这个盆子，因为它会满嘛。它满了之后，水其实就流不进来。那如果我们不把水放出去，那新的水就进不来。那所以它就停在那边。所以有时候我们存钱的观念就是这样，存着，奇怪，为什么不会赚钱？因为这个盆子满了嘛，水如果不出去新的水就进不来，因为它满了也只是这样子而已，它没办法再装了。那在这种情况下，要怎么做才会有新的钱进来？就是把水放出去嘛。就你花钱的时候，新的钱就会进来。那所以重点是如何把这个盆子撑大，那水怎么样流得快，然后进来的水又很大，那就可以达到一个很棒的循环，这样就是一个金钱最好的状态。那所以就是一定要花钱，你不花钱的话，水出不去，那新的水也进不来。第二个，这个盆子要够大，那怎么样才够大？这是我们对钱的观念要够开阔。就是比如有的人觉得，花100块哇好多。那100块就是它是盆子的大小，哇，它超过100块他就会觉得很不可思议，然后它盆子就这么小。那如果他能够有一个开阔的想法，觉得100万并不是很多的钱，它钱流动的数目就会大，因为它的对金钱的这个框架够大。那够大的情况下，它进出都是会有比较大的量。那它只要开放钱出去，进来的量就比较大，那它就源源不绝有更多的钱进来。所以这个就告诉我们说，其实一定要花钱，不花钱其实钱不会进来。我们都把最好的给大家了。对呀。对啊。所以大家要花钱花起来，花钱花起来，那要怎么花钱？其实钱是一个假象。假象。就是钱这种东西，我们不管是任何东西，在这个世界上，任何工具，包括钱这种工具，它只是一个媒介。就是我们钱到底是用来做什么？是换感觉的。所以感觉才是真的。就比如说你去吃一顿美食，那个美食的感觉吃到嘴里，那才是真的。那你去看一场电影，那电影带给你的震撼感，那个感觉才是真的。你买那台跑车，那你去开在上面，开的感觉才是真的。就钱其实只是一个换感觉的工具。那所以感觉才是真的，钱只是一些数字而已。其实你去帮助人，然后你去捐钱，然后或者你买了一些什么东西，然后去给孤儿或什么。那你哇，好满足我帮到人了，看着他喜悦的神情，我就觉得很满足。虽然我捐了这些钱，那个感觉回馈给你，那个才是真的，而不是钱的本身。所以在显化上面也是一样，我们重要的是那个感觉，不是那个数字的本身。所以你不断去感受那个美好的感觉，你就会显化出美好的情境再次回到你身上。那这样源源不绝，它中间就会依靠一些媒介去达成，钱就在里面。而且信念越纯粹、干净，没有杂质，影响越大。没错啊，不止影响越大，才会实现。才会实现。对啊，有时候就干扰太多，其实一个信念它没办法显化的原因就是干扰太多。我们刚刚已经把最好、最纯粹的、最棒的东西分享给大家了。那么，如果你的头脑可能还会有那怎么办？我要把所有钱花掉吗？把所有钱花掉我就没钱了。那这样子，我到底要去玩还是要缴什么钱呢？那到底我要怎样呢？到底怎样？Stop！ 把这些信念全部都丢掉，就是不管它，随便它啊。反正既然我们都是来体验这些故事，体验生命的美好，所以我是来玩的，我不是来烦恼的。任何烦恼、任何痛苦、任何不安、任何恐惧都跟我没关系。那即使它出现，有一些念头它出现，信念出现，那你就观察着它，它不是你，就是这么简单。你知道吗？那个小孩都超会显化的，小孩最会显化，小孩比较单纯，所以他想什么都很容易实现。对啊，除非有一些小孩可能被他爸妈教育要变得很复杂这样子，不然其实小孩非常单纯，超容易显化。那为什么呢？因为小孩单纯嘛，信念很纯粹，没有杂质啊。就是你可能信念纯粹，那可能就是很顺这样子。如果信念很复杂，那就可能一直跑这样。
你要让美好的感觉产生，然后你感觉到那美好的感觉，然后下次就会显化出同样更美好的感觉，一直不断的回馈，产生一个美好的正循环，你就越来越丰盛。然后在这个越来越丰盛当中，钱就会自然而然进来，产生一个循环。钱不是主要的因素，感觉才是真的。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如何换到美好的感觉才是一个重点，不是你要把很多钱花掉才是对的，不是这样。重点是那个感觉，就比如说你突然想吃一碗很好吃的面线，那你想到哪里有好吃的面线，它的味道实在太棒了，那你就去吃，那也花不了多少钱。重点是那个美好感觉，你吃到哇，真是太好吃了。美好的感觉会让你显化出更美好的感觉来，不是你一定要花好几万块去吃一顿什么，不是这个，而是那个美好的感觉。那怎么赚钱啊？刚刚说花钱嘛，但是有些人可能现在就是没有钱，他搞不好就真的可能连100块都没有。赚钱这件事是这样，除了还是要花钱之外，花钱不是说你要花很多钱，你要不断去换取美好的感受，这个就是重点。你怎么样在你有限的条件下去换美好的感觉，那每一个人都不一样，这个我们就不加以说明，因为每个人如何产生美好的感觉对他来说是不同的，所以你还是去换取美好的感觉进来，那在你能够负荷的范围内，尽量去换取美好的感觉，它就会不断循环，产生新的正循环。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想到说如何有钱，如何赚钱，刚刚讲的这是一个重点，就是产生美好的正循环。另外一个就是你给出什么，世界就回来什么。刚刚是其实两个是一样的东西，就是你在宇宙里面去宣告说你有什么，这个就是重点。你有什么，你就会获得什么，因为你跟宇宙说我有了。我有两个重点，第一个是你不断换取美好的感觉，你去给宇宙看出证明说我有美好的感觉，那一切就会一直不断的进来。那另外一个如何向宇宙证明说我有，就是我给出，我能给出就代表我有，那这个也是一个宇宙最基础的法则。那我就如何给出？你看那些伟大的企业发明家等等，他们创造了非常巨大的财富，但是那些财富是怎么来？就比如说我们用手机啊，那比如说那个芒果手机，因为我们不打广告，所以我们说芒果手机，芒果手机哦，芒果。那芒果手机它成功的地方在哪里？它就不断提供，它想着如何给别人更便利的使用，让他能够在使用手机的时候能够更方便、更便利，然后获取更多的娱乐、更多美好的感觉等等。因为它的外形各方面，它都朝提供美好的感受来去思考。那所以他想的是如何带给别人很棒的感觉，使用的感觉。那他如何带给别人美好，他就会因为这个给出而得到了美好的感觉。那些美好的东西就包括金钱在里面，所以你如何给出才是重点，而不是说比如说我做了一个产品，我一直想说这个能卖多少钱？赶快卖啊！然后这个可以卖很多钱怎么样让他赚很多钱这个完全不是重点，而是你可以给别人什么。对啊，你能给出什么，自然就会有回馈。重点不是赶快卖，重点是你那个东西要你连你自己都觉得哇好棒超赞，自己都会用，就是因为自己想用而做出来的，哇那最好哇，那顺便给大家用这样子。对啊，所以简单来讲就是重点是你拥有什么，连你自己都觉得哇好棒的东西，那你就去创造分享给别人这样子。对啊，你看大家现在使用的手机就是人发明的啊，网络有电灯有电视电脑椅子桌子装潢室内装潢等等等，这就是人发明出来的呀。对啊对啊，所以其实大家都是在用金钱来换取别人的创意啊，对不对？没错啊。对，买别人的设计，买别人的创意，买便利生活的便利性这样子。或是不一定是物质，你可能很会玩游戏，那你就去玩游戏啊。很多人都喜欢看别人玩游戏，就自己不喜欢玩，就喜欢看别人玩这样子。对啊，你就可以尽情的玩，尽情的去玩打电动这样子啊，好爽哦。反正你就是投入你自己喜爱的事情。那你可能很喜欢宠物哇，好多可爱的宝贝哦，有狗狗有猫猫哇，超可爱的。那你就可以开个什么宠物乐园等等之类的，那你就每天都很开心，也让很多喜欢动物的朋友一起聚在一起这样子，然后弹毛小孩啊，摸毛小孩啊，给他们爱啊，等等等等等，就你可以做任何事情。
好东西如果被看到，自然大家都抢着要嘛，对不对？你看那个有很多人发明一些东西，大家都要排队去买，排队去抢，为什么？就是有几家的餐厅，它的食物很好吃，好吃到会让人就算要排很久，也要排到去买去吃到它这样子。对啊，对啊，为什么？因为好吃嘛，你根本就不用什么行销，不用推广什么，那自然又一堆人来买啊，来吃啊。那都没有行销，就一堆人啊，觉得好好吃，然后下次又再来。那何况是行销，那一定会更多人啊。你给予的东西到底好不好，棒不棒？你自己觉得开心吗？很棒吗？很美好吗？对啊。其实重点就是你如何可以给予别人美好的感受，就是这样。你自己享受美好的感受，同时你也可以如何去给予别人美好的感受。当你给予别人美好的感受的时候，它就是一个正循环，它一定会有一个回馈。因为你跟宇宙证明说，我有美好的感受，所以宇宙就会给你美好的感受不断的回来。那金钱就在其中，它只是一个辅助你产生美好感受的一个能量。那如果有些人是花钱来换取更多金钱呢？像投资啊，等等等的。但如果这件事情它是有乐趣的话，那他就去做啊。他一样是换取美好的感受。他可能钱对他来说是一个美好的感受，就是当获得的时候，他觉得是一种满足，那换取了美好的感受，他不断的借由这个循环去获取，这也是可以的。那有没有什么可以让大家实际去做的事情？因为每一个人对美好感受的定义完全不同，所以不是说做什么事情，而是把握这个原则。因为每一个人换取美好的感受是不同的情况。那如果你觉得吃对你来说是很满足，那你就去找很多美食，吃很多不同的美食，同时你对美食就产生一种更深的了解，那你就可以搞不好你就可以去制作美食，然后去让别人吃，那别人吃到这个美食你提供了美好的感受给别人，那慢慢这个就会变成一个实际的一个金钱的来源。它其实金钱不是重点，而是那个你提供了美好的感受，甚至你对于美好的食物美食的一个见解，你分享给别人，你食物到底怎么如何，这个见解你去分享，别人也因为你这个见解而感受到原来是可以这样品尝食物，那你也会从这样的一个回馈得到一个美好的感觉的回馈，它就会金钱就会是其中一个环节，这样你可能就变成一个美食专家，然后赚很多钱。但是那些环节其实不是重点，那些是宇宙必须要去证明你是得到这个美好感觉，它必须要落实这个情况，所以它会建立一些自然而然产生的一些状态。你不知不觉变成了美食大师，然后赚了很多钱，但是这些回馈是因为你给出了这些东西，它自然形成的，而不是说你很计划去我要去如何去赚钱。这些都不是重点。而且啊，假设说你现在做的事情是你真正很喜欢的事情，那其实也不会去管金不金钱的。这个很重要啊，就是我们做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所有的感受都是去显化出现象来回馈自己。如果我们现在做的一件事情是完全我们不喜欢的，然后你从这个不喜欢的事只是用来换取金钱，你到时候显化出来的情境一定是你不喜欢的，而不是一个喜欢的。你可能借由一个你不喜欢的事就赚很多钱，然后赚到钱之后，很快就像你那一位朋友一样，到时候他又一个很不喜欢的情境出现在他面前。为什么？因为他从一开始这些就不是一个喜欢的情境，不喜欢的频率怎么可能会显化出喜欢的事情回来？一定会显化出一个糟糕的事情，就是这样。而且氛围是不是也很重要？氛围，假设说你身边的亲朋好友都告诉你说你要努力工作赚钱，你才会有钱，而且你不能乱花钱，你要存起来，以备不时之需，不然你没有存钱，你会穷死哦。你不要乱花钱，你不要去乱买东西，不要去吃那么贵的不要去买那个衣服，有的穿就好了。就重点是存钱，存越多钱才是你的，等等等等等。身边很多这种声音，他接受了这样的信念，那他真的就活成别人说的那样。没错。但是假设说呢，他不接受这些信念，那可能看了我们的影片，然后接受这些比较开阔的信念，那他可能就会真的活成像我们所讲的这些生活。因为我们这部影片分享金钱嘛，那我们是分享最开阔、最快速的给大家，最棒的给大家。那如果有些人可能跟自己过往的信念有冲突，那一定会冲突，就是因为冲突才会成长。就是我们就是要把很多框框把它拿掉，原本的框框受到突破了，然后你更开展了，然后你就会有更开阔的生活。
我们每个人都要去好好去感受一下，去深究一下自己需要钱的背后到底想要什么。要去好好知道自己到底想要什么。就是每个人需要钱是不一样的。那有的人他去找了之后，他明白说，原来我想说我获得很多钱之后，我一定要好好的来吃一下美食。那有的人想获得钱之后，钱带给我安全感，我觉得生活安定，我只要不要有烦恼来烦我就觉得很开心。那钱是一个让我觉得安全的东西。那有的人不一样，有的人有了钱之后，他就常常可以跟朋友聚在一起，然后他怕孤单，然后因为他没有钱，那总是让人家请也不是办法。那有钱之后就不一样啦，我就可以常常找朋友出来请他们吃饭，然后常常聚在一起，我就可以消除那个孤单感。所以每一个人对钱它的背后的意义是不一样的，我们要找出那个背后意义去显化出那个，而不是只针对那个钱。钱这个东西会跟你背后的这些原因卡在一起，你要先了解自己到底需要什么，然后并且你就给自己这些东西，那钱就会跟着来，因为它会支持你，宇宙会支持你去获得你显化出来的情境，那钱就会跟着来去支持你达成这个。你要知道你的潜意识里面钱是跟什么卡在一起的。有钱我就想要买一只狗狗，那你可能就钱跟狗狗是卡在一起的，那你就去显化，你常常可以去接触小狗，然后去跟小狗相处的情境，那种情境的氛围就会让你真的能够获得一只小狗。那如何获得小狗？宇宙必须支持你能够实现这一个情境，所以宇宙就给你一笔钱，让你去能够买到一只你很喜欢的小狗。那个钱如何来的，而不是你去想说我如何赚来的，那些是假的，一切都是我们用意念显化而来的。所以宇宙就会想办法让你获得一笔财富，然后你就可以获得这只小狗。这个就是显化。所以重点是你的脑袋里面，你的内在，钱这种东西跟什么卡在一起，而导致你很想要那个钱。这个要把它找出来，然后你就去朝这方面去显化那个感觉。而且一旦改变了旧有的金钱框架，我想其实很多身边的人事物也是在跟着改变吧。没错啊，因为你的整个世界、整个生活的环节，那个框架都不同了，那你整个显化的轨迹就会完全改变。就可能这个可能很多人都有遇到，就可能你本来有一个很要好的朋友但是可能因为信念不同，你可能转变很大，等等等，那你跟他的信念有一些冲突，那可能就莫名其妙的就越来越远的，也都不知道为什么，就很自然的这样子发生，这样子。因为轨道变了。因为轨道变啦，对啊。那我发现好像很多星际种子老灵魂一开始来这个世界，家庭是很贫困的，就是不怎么有钱的，为什么？前几天才有一个人跟我讲说，据他所知，然后很多所谓的修行人，然后都特别的贫困这样，然后特别没有钱，那跟这个说法就蛮接近的这样。为什么有这个现象呢？我不相信。你不相信？对啊，我们与生俱来，如果是并没有很富裕，那有什么关系？我就把它显化成富裕，不就结束了吗？那你不显化富裕，然后一直想说我从哪里来的？因为我很灵性，所以来这个世界就投身在一个贫困家庭。投身在贫困家庭就是一个很好的开始。为什么？因为这是一种归零的状况，就让你很好去体验显化法则到底是什么。因为你一开始就已经拥有了很多，那你根本就不知道显化法则是如何运作的。就是因为你是特别有灵性的嘛，所以你就在显化法则上，对于生命、对于宇宙运行的一个轨迹的一个真相，你具备了更深的了解。那你走上了这个了解的轨道，并且要把这个了解分享给别人，那你自己要先体会一遍。那你就先从零开始嘛，你什么都没有，你才可以去明白说如何去显化出一切，那而不是在那里想说，那我就不需要显化，我是一个灵性人，就这样。你自己没显化过，那你如何去以后你如何告诉别人说如何去显化呢？这个就你自己先去体验，然后发现真的是这样，那你就可以去分享。那所以那另外一种是他自己在前一辈子做了一种设定，就是来这边的时候，他有一个想法说，如果我过着很富裕的生活，那就会干扰我的修行，所以我希望一切都以比较简单的方式来生活，那我就来这边之前，我已经给自己潜意识做了一个设定我来这边之后就处于一种贫困的状态，然后因为我不需要这些物质的东西，我就一直不需要这些东西，然后我就一直保持我修行的一个轨迹，这样预先做了这种设定，那来就没钱，贫困。那贫困不是问题啊，我们其实说得很清楚，一切只是我们体验的对象。那我们体验真正的修行，就是体验着这些现象
纯粹的去感受它，而不需要有所解释，这是我们讲最高的一个方法。那在这个方法里面，完全没有说到我们是需要贫乏的，相反的，我们随时可以体验这现象，我们随时可以吃美食，我们随时可以感受到美好的东西，纯粹的感受着它，但是不需要去解释它。然后你就那个解释不存在，那你就跟这个感受是一体的，我跟感受中间并没有一个解释去把它隔开来，这时候我就处在空的状态。所谓空的状态，就是不需要有解释，但是让感觉很单纯的存在就好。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真正的修行其实不需要离开享受或者离开感受美好事物而存在，不是把自己放在一个很不好的环境里面，然后你借由这个就可以让自己修行、自己解脱。其实对于我们来讲，我们说的就完全跟这个不一样。你感受的现象，单纯的感受的现象，那可以是由金钱换来的丰盛所产生的感受，绝对没有问题。太棒了！我觉得之后会越来越多老灵魂啊、星际种子啊，越来越有钱。对啊，因为可以从这个必须要清修，然后必须要完全不要物质的这种想法里面解脱出来。物质其实不是一个重点，所有的物质都是用来换感受的，这个大家要非常清楚。所以我们如何处在感受当中，不去解释它才是重点，而不是不能换感受。那这些星际种子啊、老灵魂有钱的原因呢，就不是因为他们很聪明、很会赚钱，不是这样，反而是对金钱的一些恐惧啊、一些比较局限的信念啊，都慢慢的消融啊，然后变得更开阔啊，然后又懂得享受美好、享受丰盛，就自然越来越有钱。而且每个灵魂都是从宇宙源头出来体验生命嘛，不是来工作的，就不是来工作赚钱。你说灵魂就是一个时钟嘛，那你从宇宙源头分裂出来，然后一直体验，然后慢慢的学习到一点，然后又放下了一点，然后又回归到宇宙源头。所以说得通，为什么有一些老灵魂来到这个世界，都出生在很没有那么有钱或是贫困的家庭，是不是因为他可能就是故意要演给别人看的，演戏给别人看？就是不是有很多名人很有名的人吗？就是他也是出生在很贫困的家庭，然后从小就立志说要变得更丰盛这样子。那后来他真的成功做到了，于是呢，他就可能出一本书，分享说，他以前也是很穷啊，跟大家一样啊，都是平民啊。那但是呢，相信就会成功，相信就能够丰盛，所以呢，最后他真的成功做到啦。所以重点是相信啊，等等等等等。就是很激励人心这样子。的确很多这种很激励人心的案例。搞不好那些都是菩萨、高龄、扬声大师，对啊，来演戏给大家看的。对啊，所以呢，如果有看到这边的人，可能觉得自己很穷啊，自己出生在不怎么有钱的家庭啊，你搞不好以后生活都会超丰盛的，对不对？对啊。不是搞不好，就要丰盛就会丰盛。看我们的影片，就是你只要去感受它去做，你自然而然丰盛就会不断的出现。所以只是要不要而已吧。对啊，你之后马上很快就会丰盛啊。对啊，你可能只是在演戏，但是你的小我不知道这样子。对啊。累不累啊？不要演了，赶快丰盛起来吧。累不累啊？不要演啦，不要再演那种很困苦啊，很贫穷的戏啦，赶快丰盛起来啊！赶快丰盛起来，再分享如何丰盛啊，让更多人丰盛起来啊！对啊，对啊。如果真的很想要帮助别人的话，让自己丰盛起来是最快的。在丰盛当中提升自己，跟在贫困当中提升自己其实没有什么不同。所以其实重点不是在那个丰盛，你越丰盛，你越有力量去给足。所以不要把自己的力量锁在那种很局限，然后很困苦，然后认为这样就是灵性的状态，不需要这样。你要嘛就不玩游戏嘛，那自己修自己，然后登出回家就没了。要么就你要玩游戏，你又要扬升地球，然后或是帮助别人，让他人丰盛，让一切都好起来，什么地球上都没有贫穷，没有战争，什么什么叭叭叭，那就让自己直接契入那个丰盛呢。对啊，不要吝啬你的金钱，给它花起来，看你要买什么，你喜欢的就去买，去享受生活，去喝杯下午茶。对啊，买一本书来看，哇，
静静的悠闲的享受着下午茶，穿个漂亮的衣服，哇，买一包饼干，哇，好好吃哦。对啊，花钱花起来，越花越有钱。我们要建立越花越有钱，越享受越有钱的信念，花到的才是你的。你很大方，你愿意花钱，然后去换取美好的感觉，然后也给对方换取美好感觉的机会。那么这种就会一直回来，一直回来，一直循环。你买别人东西，别人也会买你的东西，就是这个就是那个促进经济发展。对啊，那就这样啦，拜拜。拜拜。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花大财哦！花大财哦！花大财！花赶快花，花钱花起来！